还记得我们上一集在拆解瑞昱第一季法说会时留下的那个巨大悬念吗？当时我们说，面对记忆体暴涨60%的通膨核弹，第二季绝对是瑞昱能不能守住50%毛利率的生死保卫战。如今最新的第二季财报正式出炉了，结果呢，这50%的防线继续失守，毛利率掉到了47.0%。但出乎所有人意料的是，在这种情况下，他们的营收居然再次创下了历史新高。这到底代表着什么？今天我们就要来直击这个深层的爆点。瑞昱不仅宣布正式向客户调涨价格，他们甚至还把车用技术的经验直接搬到了人形机器人身上，而且还准备在数据中心跟美系巨头 Broadcom 正面硬碰硬。废话不多说，我们马上来看看吧。说真的，这个财报一开出来，整个市场都在疯狂解读，50% 的防线退守到47.0%，听起来是个警讯，对吧？但在这沉重的财务挤压之下，营收却能硬生生的刷出历史新高，这背后的含义绝对不是一句薄利多销就能解释的。这代表着客户的需求极度强劲，强劲到瑞昱敢在第三季全面调涨报价，而且这只在压力下重生的活凤凰，它的下一步棋完全颠覆了大家对螃蟹卡的传统认知。为什么这么说呢？以前大家想到瑞昱，可能就是 PC 旁边的附属晶片嘛，但现在完全不一样了，他们已经彻底升级为 AI 基础设施与边缘运算的平台方案商。你发现他们现在的5大事业体蓝图哦，从传统的网通、PC 周边 AI 化，结合多模态 AI 的智慧电视 SoC， 一路打到具备 XLD 功能安全认证的车用以太网，还有最前瞻的光模组跟人形机器人连结方案。而这一切的底气来自一个超级护城河，叫做线闯互操作性。简单来说，就是不管你的设备再怎么五花八门，插上瑞昱的晶片，它就是能连，就是能通。这几十年累积下来的全球实战经验，是竞争对手砸再多钱也无法在一夜之间复制的。好，那我们让冷酷的财务数据来说话。在2025前年营收创下历史高点之后，大家本来以为今年会比较辛苦，结果第一季营收364.2亿，到了第二季直接冲到375.5到376亿左右，不仅季增3.1%，年增率更是高达7.7%。你要知道，现在整个大环境还是有很多逆风的，但瑞昱依然展现了超级强劲的领先成长动能，客户拉货的力道真的是丝毫没有减弱。不过，营收创高的背后，现实依然是很残酷的。我们之前死死盯着的50.0% 毛利率生命线，在第二季正式宣告破功，滑落到47.0%，单季就掉了2.7个百分点。这背后的杀手非常明确，就是成本。第一 ，DDR4 DRAM 的价格从年初以来几乎翻倍。第二 ，AI 伺服器需求大爆发，严重排挤了 OSAT 先进封装测试的产能。这两大因素加起来，导致平均供应成本，也就是 ASC 狂飙，无情地把辛辛苦苦赚来的毛利给吃掉了。而且还有一个更让人头痛的数据，单季居然出现高达65.8亿新台币的现金净流出，钱到底去哪了？原来存货周转天数不但没降，还升到了107天，存货总值高达243亿。但这不是因为东西卖不出去哦，而是因为刚刚提到的 OSAT 封测产能严重塞车，导致大量做了一半的半成品，也就是 WIP 积压在产线上，东西出不了货，这65.8亿的现金流就只能被死死卡在这些在制品里面。面对这么冷峻的财务压力，我们来看看产品面的反击。一边是可怕的成本通膨，但另一边是令人振奋的价值大升级。拿 Wi-Fi 7来说，它在 PC 的渗透率已经来到30%，而且重点是它的平均售价是 Wi-Fi 6的3.3倍，再加上 AI PC 的占比超过55%，透过把音讯、摄影机这些周边全面 AI 化，每一台终端设备里的单机硅含量价值正在大幅拉升，这就是他们对抗通膨最锐利的武器。但说实话，光靠产品升级还是不够补足那个巨大的成本缺口，所以瑞昱终于祭出大动作了。定价策略全面转弯，从2026年6月开始，他们密集跟客户沟通，宣告从第三季起正式实施全面调涨售价。而且这次不是小打小闹，几乎是没有任何产品线能幸免。这代表什么？代表瑞昱不打算再自己吞下这些高昂的成本了，他们要把这个压力直接转嫁给终端市场。可是涨价就真的能把毛利率救回50% 吗？这里有一个很残酷的结构性矛盾。OEM 和 ODM 客户很喜欢用内嵌记忆体的晶片，因为好设计嘛。现在记忆体变贵了，客户勉为其难可以接受成本直接转嫁，但抱歉，1毛钱的额外溢价都不会给你。这在数学上会发生什么事？ DOM 成本拉高了，营收数字变大了，但利润绝对金额没变，一除下来，你的整体毛利率百分比反而被稀释掉了。这就是为什么营收创新高，毛利率却往下掉的核心原因。那总不能坐以待毙吧？这时候研发工程师就得出来救场了。
瑞昱拿出了2大工程解法，第一个叫可用性设计，简单讲就是在画晶片蓝图的时候，就刻意避开那些被炒作缺货的材料，从源头解决问题。第二个是平台化，他们把网通、音讯、影像处理全部包成一颗多模态 AI SoC， 帮客户一站式搞定。客户用了你的平台，整体系统成本下降了，自然就比较愿意吞下你单一晶片的涨价。这招真的很聪明。好，听完瑞昱第二季毛利率失守47% 的财务真相，以及他们不得不向客户强行调整价格的绝地反击后，接下来我们要进入最令人热血沸腾的技术下半场，看看这只螃蟹如何把车用技术搬进人形机器人，甚至要在数据中心正面对决美系巨头 Broadcom。所以不管你有没有赚到这波，不管这份解析对你有没有帮助，请先帮我订阅按赞哦，这样才会错过每次可以搞懂公司到底在干嘛的精彩内容。准备好了吗？我们来看这个超级大亮点——人形机器人。瑞昱现在做了一件非常疯狂但又极度合理的事，他们把原本用在汽车上、通过严格 XLD 安全认证的车规 TSN 以太网交换器技术，直接迁移到人形机器人的骨干连接上。你想想，机器人要精准动作，关节的神经传导绝对不能卡顿，对吧？所以他们再搭配上 Wi-Fi 7和 Wi-Fi 8那种亚毫秒级的超低延迟技术，直接打造出机器人的神经网络。这绝对是一片巨大的新蓝海。而这片蓝海到底有多大？管理层在法说会上放出了一句非常霸气的话：因为人形机器人全身上下的网络感测节点实在是太密集了，未来单一台机器人的单机系含量价值预期将会高于一台汽车。你没听错，机器人的系价值大于汽车。这个价值定义的翻转，如果真的实现，将会完全重塑市场对瑞昱未来的估值想象。不仅如此，瑞昱的野心早就跨出了消费电子，他们现在要直攻数据中心的最深处，这可是 Broadcom 和 Marvell 这些美系巨头的地盘啊！但瑞昱没在怕，技术蓝图直接摊牌，2027年第一季100G 光模组控制器 IC 就要量产，2026年底400G PAM4 DSP 准备退爆流片，甚至他们已经动用到最先进的4奈米制程，在研发 112G 和224G 的 SerDes 传输 IP， 完全是瞄准了800G 甚至 1.6T 的超高速市场。这种以战士平台化的打法真的是企图心十足。当然啦，有梦想也要面对现实的地缘政治。在中国市场，瑞昱正面临海思、京城这些本土厂商极度残酷的低价竞争，加上中国电信招标明显偏好他们自己的在地化规方案，压力真的很大。但瑞昱的反应很快，他们立刻把重心转向海外，积极抢攻印度、美洲、欧洲的电信大单。目前的成果非常漂亮，他们在非中国地区的招标收入已经正式超越了中国市场，这是一次非常成功的全球化风险分散。至于大家很关心的供应链风险，特别是面对美国 Section 232关税的威胁，瑞昱也建构了一套很有韧性的8020 China Plus One 策略，也就是说，他们把高达 80% 的晶圆代工和 OSAT 产能稳稳地留在台湾，另外的 20% 则在海外进行多元认证。管理层评估，这样不仅能闪避地缘政治的关税地雷，而且对整体毛利率也不会造成什么重大的冲击。不过冷静下来剖析，目前的经营策略还是有2个很大的结构性矛盾，我们必须指出来。第一个矛盾，需求衰退下强行涨价真的行得通吗？要知道 PC 市场预估还要面临年减11% 的逆风，在大家都不太想买电脑的时候，你硬把通膨成本塞给客户，会不会反而吓跑客户，导致终端拉货意愿大减？在捍卫毛利率跟维持市占率之间，这真的是走在钢索上。第二个矛盾更像是一个无底洞，推动高规格反而加剧了成本通膨。你想想，你越是用力推 Wi-Fi 7，推高阶 AI PC， 这些先进晶片就越需要那些正在大缺货、大涨价的昂贵 DRAM 和 OSAT 先进封装产能。结果就是，你规格卖得越高阶，背后承受的成本压力就越重，陷入了一个越卖高阶成本越高的怪圈。所以总结来说，接下来的第3、第4季到底要看什么？我们整理了3大关键观测指标。第一，第3季开始的新报价，客户的实际转嫁率与接受度到底好不好？第二，OSDC 产能如果舒缓了，那卡在产线上的 65.8 亿 WIP 再制品能不能顺利变现，把现金流补回来，带动毛利率重回 50%？ 第三，就是2027年 Q1 那颗 100G 光模组 IC 的客户认证进度，这攸关他们能不能真的在数据中心站稳脚跟。面对记忆体通膨、核弹与封测产能排挤的双重绞杀，瑞昱没有退缩，他们祭出了强悍的全面涨价、平台化反击，
甚至将技术的野心狂野地延伸到了人形机器人的关节以及数据中心的最深处。这场结合了顶尖工程实力与大胆定价策略的100亿豪赌，究竟能不能让这只火凤凰成功浴火重生，夺回那顶50% 毛利率的王冠？这些指标绝对值得我们密切追踪。今天这份法说会深度解析就到这边，我们下次见。